来将可留性命。跳山送父。你那能这样蹭吗？蹭的一屁股全是粑粑。哎呀，干上来就往这一栽呗，干啥呀？你烦不烦？烦不烦你？你往哪整？往哪整？往哪整？拿走？干啥呀？啪！吃啊？啊？哎呀，你瞅瞅啊！快去吃去吧，快去吧，快吃饭去，快去吧，快去吃饭去。耶，这是嘛呀？耶，这是嘛呀？耶耶耶耶！儿子，你又在打什么坏主意？想吃豆腐。豆腐也吃，笑死我！下来吃饭啊！下来吃饭，就不下来。
偷来了，那个嘴啊！咪咪又穿手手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穿手手，你今天又好乖哦。然后大街上穿手手，这么舒服吗？那小可爱。好，嘿嘿。改天再来找你耍哦，咪咪。哇，小白狗，这你还乖，这有点儿。要不要吃？老大要不要吃？啊，人说谢谢。真跟人家。小狗狗，小狗狗，给我抱一下，小狗狗，妈妈的好大儿。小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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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猫。你还生这个？很滑哇！那 ，Hello， 我能摸摸你吗？我们绕路走好吧，小花啊，我们绕路走好吧。哎，我们绕路走还不行吗？我们从这里走行不？哎，不要过来了啊！不要过来了！你看，难道这个路是你家的？我绕。